我先迟到，你会早到。我没迟到吧？没有，带了什么？嗯，看一下。什么？送给你的。我们芝芝第一天上班辛苦了。向日葵。喜欢。为什么？ 向日葵就是希望你新的工作天天向上。喜欢。那就走吧，饿了吧？没有。是不是？嗯。好吃吗？真不错啊。嗯。今天第一天工作，开心吗？嗯。累不累啊？ 他们安排的那些工作，你觉得量大吗？你那些同事对你怎么样？像什么？你就很像。像什么呀？老父亲。就很唠叨，你不觉得吗？很啰嗦，问题很多的。嫌我唠叨了，现在。哼。不问了。那。 你不用担心我的，我现在已经上班了，我是个成熟的大人，已经不是小孩了。成熟的大人，挺好。那送我们小大人一个礼物，好可爱。是不是很像你？是猪。 兔子，这怎么是猪啊？这么大的耳朵，就很像猪啊！哦，好像桑延。<笑>我送你这个呢，我就是想着，我刚开始实习的时候，懵懵懂懂的，每天压力都很大，就会否定自己。所以我希望你能够不要经历这些，你能够开开心心、顺顺利利的。 而且我也知道，你这次留下来实习是为了能够多陪我待一段时间嘛。你如果有什么不开心的，就跟他说，很解压的这个。桑延，跟你哥吵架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我。 眼睛还是能看得到的，现在。<笑>他拉黑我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不想让我留在这边，他想让我回家。而且，你有跟他说我们？我还没跟他说呢。我本来是想着这次暑假跟你一起回去告诉他的，当面跟他说比较好嘛。但是现在。 就等国庆放假的时候，我跟你一起回去，还是得诚恳一点，别想那么多，交给我解决就行了。嗯，真的很幼稚，真的很幼稚。看来我过两天就要给你买个新的了。 处理一下。